各位理论，各位同学大家晚安。早安。咱今日这间是讲16分吼，宁静入上分咱好个体会感觉讲，原来修持读书吼，个功德会超过有700万1分之一。咱你看这拢是，伊咧比如即波咱讲不可思议的，比如伊咧师傅应该拢知影。按个分应该是借着师傅的这段会，互咱对于当时的探讨讲，这宁静业障，意思讲先呢，互咱体会感觉，迄前咱本来若要讲的是咱这个肉性嘛吼，咱肉性来清净。这个6、7中分，咱就要先逐渐的生出来，然后呢，这个科上面呢，开始当铺上，咱后天变做个意见，一部这个业障会体会到原来修持，听咱肉色清净的迄个精神呢，会当胜过一切，咱咧扶持，咱咧供养，咱咧像咱这个养我哋做事。做了做事，布施的功德，会超过遮尔济。所以讲，这段这个人生业障分呢，互咱体会讲，咱咧如何修持的功，这段互我吼，是咧请咱地方师傅指点讲，到底咱知影修持2字，不是咧修持安怎？这是互我的疑问，感觉咱要到底要何去？我从个人的感觉，信息对咱这个咱当今咱6、7中传嘛，伫咧第6世跟第7世当中，咱看是毋是那个其中，咱开始练习讲咱是讲，看咱这个应该看的鉴定境界，这个佛这个经典啊，比如咱用想咱若咧学习咱是那个时代显示。想咱个咱个这个菩萨的这个想，咱若咧看，咱想要看这经典，看这佛像，伫这个赞美这个肉色当中，来培养这个清净的发心，然后是毋是咧，其实是功夫修持，这是互我的前提啊，请李老师甲咱指点吼，感谢。咱这个朋友们讨论吼，因为这个修持啦吼，当然你若无去这样的修持，后边拢讲啦吼，就刚才讲的，你无明白，你要启发，好，你无趁钱，你要价钱，刚才讲的就是安尼嘛吼，你要趁钱，到底是安怎样？好，你修，你要修物件，就是讲一个日。修这个重点，因为后边重点就是讲啦，您修持读诵出经所有功德，因为这部经是什么呀？这部经是智慧经，是智慧。你当修，你会当修，用你的智慧，明白去。咱若当用咱的智慧，修咱的智慧，持咱的智慧，你所留落，你有智慧来做代志。然后山河大地在度我毋是，咱只拢用咱的知识，咱的知识用术，所以咱嘛做来讲6、7应用转，5、8高手转。6、7就是讲什物件？6就是意识，7就是语言识。语言识因为第7识叫做执着，第6识叫做分别。因为第6识因为是请第7识的智慧。那第6识，大致只有头前5识，咱呢这5识是依着啦，是第6识的智慧。伊第6识就是一直安啦，爱第7识互伊的信号。无是咱讲叫做平等正义，安尼叫做啦心嘛吼，心无病嘛吼，心意嘛吼，意就是因为分别嘛，所以咱讲。第6识做什物件？爱做什物件？因为意识就是自我意识嘛。意识，你就因为心有病，咱意识，意识就要修修，这个是意识嘛，对不对？你意识了，你才能做就是哪？做就是一种嘛，业果，比较这物件嘛。所以你开始要选啦。
转6节2秒分身，1秒分身就转些物件，这叫做转反射点，哦，叫做1秒分身叫做反射点，菩萨叫做叫做反感，哦，佛叫做反感，所以你一定是转反感。来呢，第4性呢，来转定定性，定定性呢，迄就是心无病，所以嘛，金刚经定定，包括来讲四法定定无有可合，四法定定无有可合，证明安尼做什么办法？伊无我无自无众生无实相，所以其实第4性一定要转什么呀？转定定，咱的心拢袂病，心袂病，移出来袂病嘛，所以移出来分别执着嘛，所以咱一个日当中就啥？用心先爱转，金刚转感恩嘛。所以你这来转起来了后，对不对？你今日所做的事情，修什么物件？这叫做清净无量，持就持清净无量。你第3个随时都无做了后，你持意识爱参，你所做的，你坚持嘛，你执着嘛。你坚持甲执着，你做业做罪嘛。做业做罪，哪要甲讲起来？哪来有事情？对不对？迄个随风就好嘛。所以人个修，心修内底当中，一定要记得，一定要记得，而且很功夫嘛。所以金刚经内底当中来讲，能修持，这个修持内底，金刚经就定经嘛。你个转识心地嘛，你第6识，甲第7识转识心地嘛，对不对？转心地当中，你受智慧嘛，持智慧嘛，那你所做的这些物件，所以你读这部经典，要注意哦，因为其实后边这个数量是足大咯。那这数量我讲这个遮大的物件就是哪？就是你的智慧起来，你的智慧若无起来，后边这物件，什么百分1800分的计算就比如不能及，这就免讲，因为咱讲。因为你若是用清净发心，你若是用着无漏清净无漏这个心，伊后边拢所分别。那分别有对这个内底当中，伊才会当讲的是真啊，乃至于顺路必定不能就太丰富的。伊嘛是有漏，伊嘛是有漏，伊毋是用清净发心的经营，伊毋用智慧的经营，伊嘛用智慧的经营。那安尼当中你有转成功无？你转成心情，转为成功嘛？你持的是知识嘛？你修的是心嘛？你持的是识嘛？你持分辨嘛？你持执着嘛？安尼后边这有在讲，所以因为这句话你就来看起来，会当能修持，这个心合相处境，这2句话，这部经典就是定经。凡是你有我用持这部定经，透过这部经典的功力。互你转识心地了后，你受持合相处境，那安尼你的功德后边再造成，当然呢，安尼是造成所以以后后边讲看话，若有一人做善努力有后外地有受持合相处境所有功德，我就讲说伊就是在中间处，假使我据说就是讲，我若真实实拢总甲讲真是讲不出来，拢总无啦，无包装。有人听到心里讲了，我不行。讲迄个后，讲迄个，咱常常讲迄个无的，伊无不行，心软无不行，所以后边讲了，然后到底是因为不是事情，各种。因为你要知影这部经典，伊真正有不可思议的物件。就反正我刚才讲，这个经济是一个学习经济，这个经济唔是阿拉的经济，唔是天时的经济，这个经济唔是天然的经济，这个经济就是讲你生活的生活的经济，所以你整个完全是不在关系，各部分的不是，安尼是倒出来。安尼啦，好，照做，阿力。照部分产品。要是比较好，我比较人家节目那里
有够先的台他们啊，咱咁诶学习即个经典哦，金光经就提倡读经啦吼，互我吼我心得啊吼，因为讲到即个读诵啦吼，读就是讲有看到这字，有看到这经本安尼来读啦吼，诵就是讲无咧看经册，无咧看经本，无咧看字，念出来安尼。迄是有教材安尼讲啦吼，咱即摆讲读经诶较济啦吼，咱若是咧考试时阵就无咧看迄册啦吼，所以读诵吼，咱咧提倡读经啊，即摆作为经典大会考，拄啊读诵拢有，迄我完满有一个想法就是讲，咱简单书有讲着，咱考三关，迄个三关，大学两关。换学主要是讲第一关就是初关啊，第二关就是中关啊，三中四中啊，第三关就是四二关啊，加上一加二啊，天牢地牢固不可破译啊，生死牢关所以我还主要是我们这破三关，出关重关嘛生死牢关咱江南主要是主比讲破长关，因为汤科嘞，物件不教材，你汤咧讲啊，参考，可能迄个地位关系初期的参悟啦，初期的参悟啦，参悟咱初期的参悟啦，你讲叫做初关啦，其实是参悟初期的参悟啦，来叫做中关啦，是安尼。那这个那个见山是山，见山不是山，见水，然后最后就是见山又是山，见水又是水。那种我也正反合经过那个转换这个搞的这个地位就是咱这个重要的天上的地位啦。因为这个讲宁静业中所以讲我哋大乘经典帮助咱会当净除这个业障咱是啥物业障呢？有教材咧讲咱的心靠意造成这个失望所以讲为了去掉这个失望从常行十善是先天堂变智天堂变智在做法经有讲常行十善天堂变智这十善来去失望就是这个心靠意三件爱净土啦净化生口意三类啦伊在讲净业障因为有教材咧讲业是讲较讲迄个啥物行为讲的啥物业绩啦有业绩的行为造作出来的因果报应所以互我哋想法是讲会当净除业障，咱透过这个学经但是无了解迄个经义，敢若看嘛诚好是敢若大家都死啦，毋免看迄个册会当安尼喙安尼念，心安尼想安尼就拢会当帮助咱净除咱的心净了心就能够净身口意因为这个心想主要的有教材咧讲啥物转八事把转世成智转八事成四智专写先敌这嘛是拢跟净除业障有关系总是讲咱读这个金刚经帮助咱看相见性看相不执着会当看相会当见性一方面来讲流露自信，一方面来讲开悟见性，明心见性因为可能要我那不在于要在所以都来介绍学习了咱各有经典咱都讲咱是讲到这方面因为咱就在咧讲人生业相分啦当然即有讲到就是在世界到世界世界有讲思想不世界有讲思想
叫做思想独立嘛。所以呢，因为欲界、色界、色界，叫做三界。当然是欲界内底当中有善恶，善恶啦吼，善恶的业啦吼，善业甲恶业，叫做业。但是色界到无色界，叫做不同业，叫做不同业。所以不同业内底当中呢，就是讲伊思想发展，伊个意见拢是相同的物件。所以咱达到有时咱来讲，离先相相，离自相即，相是有的物件啦吼。所以你想讲无论有其种连贯的思想，对境是有起菩提的对象，这叫做这是人啊，人不同业，这就是不同业。我为然无其种，我嘛不断的思想，对境先所起菩提的当中，当中哦，你个看，伊这个物件就作是什么物件？伊这个物件就无经过伊的什么资料，什么方法，要去甲压落，所以伫咧这个当中，咱应该压落，这就是不同业，这叫做哪？这叫赞，赞，一个讲求啊，是不是呢？讲求，讲时下，我用的这个方法去甲压落，安尼。第二，面就切入内底当中。不过呢，伊人讲，中国讲啊，春风吹又生啦，春风吹又生，因迄完全没听过去。真正，你讲迄个不同业的内底，迄个商业的内底，所以人情业相关的内底当中，迄个业种的内底当中，咱看到是这欲界的啦，欲界先。欲界先，到叫做人咱看这种物件，是不是呢？欲界就是先啊，恶的就是咱大家都讨厌嘛，先就是咱大家都爱，这唔种咱种业啊，这唔种咱种业啊，这唔种咱种业啊，是唔是拢是业？有就是先恶咱种业啊，是个恶业安尼，以自身来讲就是安尼，当然是。那你修仙，那你修仙就是一定要修仙物件，去这个修仙，是恶转是仙嘛，安尼嘛你是讲修仙转是恶了后，你唔知会当怎样？你唔通按照是按做条，你唔通按照比较思想，思想，思想就是叫做那色界，北京这就是世间空无边处，心无边处，无所边处。为所变数叫一个这数经里内底合作的思想加数经合作叫做思想八经安尼，这就是在讲这个道理。思想八经伊要修甲后谈了后，而无世界内底当中，伊最后上海画的啥？什么物件？含清气。这上海画，这样画了后，伊就跳入到苏州湾。苏州湾这个入面嘛，因为这有到发展有入面，咱真有发展，很多的很多的所以你咱修学的，咱就是大家发现，咱大家方面，对心中的这当中，咱真去咩啦，去思考。咱拄则讲佛教讲叫参观、乐观、正观、乐观。以及参观就参观嘛，参观嘛参观嘛，这是个领事啦，我告诉你领事，有十个领事啦，你讲这参观，参观，你就睇呢个参观，参观就可以用嚟创意，这就是参观，你肯定有这就是参观啦，你参观这就是参观啦，你无你可以参观了后，你就个啦，看正观啦，正观就是叫你行。通关叫你走你参悟你通关就对你唔摸因为你唔摸有了解，你唔知道怎行，你无了解怎行，你唔知去带北去，你这个摸唔知去带北去，你怎样去带北去？通关就是叫你带北去无你个叫你做人去，
这无搞就是安尼，你这个物件后头无了解，你感觉是我问，会记得呢？盲声，盲小声了，嘿嘿，手法真真的啦，叫盲小声了。或者解释讲意盲唔做盲声嗰個，或者講係。若有人受你從中遇到了第一人這件事情，該啲情緒不可能、不可進、無意變、不可思議空間。後來呢，如是人間，只有學生如來安得三百三十天，這個人才學生如來安得三百三十天。若即個只這個好嘅人嘅，將心嘅事，這個這位出現不能就學習唔解釋，這來就會出現，並冇定數嘅嘅。冇定數嘅嘅，你我都了解就你講嘅。無上精進之格，免學生出來安得什麼方法？咱免他學生離這個代價，就只係同意思。所以一定愛啊，一定愛當做什麼樣嘅嘢。啊，你來領導我講當做什麼？啊，你唔得聽嘅，啊，無你唔得聽嘅，就是好。好，咱今日到這收開啦，好，大家這收的情況這樣做能夠的今天給我好，謝謝各位。好说因为这三大科，好，这叫你讲讲个。哦，对，感谢整个时间前到冲，坤到冲，一起第八，下游尽量危险三冲，前到冲，再冲，三冲，感谢整个时间冲。坤到冲，再冲，三冲，感谢董事分冲，一起下无其他五行三冲，前到冲，再冲，三冲，下前冲，上下董事冲，坤到冲，再冲，三冲，下前冲。好，大家晚安。晚安。